问，有个自称天人的人，说我孩子过去世是个恋人，将来会发生不好的事情，他让我烧一万个元宝，说是这样就可以免除灾难，这样就行了吗？请求师父指教。大安法师答，这你可要注意了，当他自称是天上来的人的时候，你难道会这么相信他吗？注意不要受骗了，烧一万个元宝就能解决问题了吗？说你的孩子过去世是一个恋人，他有宿命通是不是？这些你可不要听他随便说啊。现在世间上这种骗人的东西太多了。我跟你说一个公案，原来在北京的时候，西山那个地方有个老居士，正在那边烧香，这时候过来了两个比丘尼，对他说，哎，你家里有灾啊。老太太尽管在学佛，但比较迷信，就问会发生什么灾呀。其中一个比丘尼对他说，你家里有个东西，那怎么办？我可以帮你解决。所以这个老居士就请他们到家里去了。这两个比丘尼不知道是真的还是假的，他们就念念叨叨，念了个什么咒，接着就在房间里找了找，结果从床铺底下找了一个比较长一点的虫子出来。他说，你看，就是这个东西，这个东西你处理不好啊，全家都要遭灾。这个老太太一看，哎呀，真有东西，那怎么办呢？那两个比丘尼说，那好办，我们把他送到五台山超度，然后你也做点功德，这样吧，我们就算免费给你做，你就提供点路费吧，给个五六千块钱，我们就做个功德吧。那个老太太一听，赶紧掏了六千块钱给他，还千感谢万感谢，然后这两个比丘尼就走了。事后老太太跟别人说，别人说你上当了，这个所谓的东西不就是那两个比丘尼带过去的吗？这样才会在床底下找到这东西的呀。还有一些居士说，曾经有一个人一看我就说，哎呀，你要遭灾了，你的子女不好啊，现在有什么大事来了，你就供养他，供养个一万块钱就没事了，于是就拿一万块钱去了。诸如此类的事情太多了，所以这个自称天人的人你不要去听他的，我们要听佛的。无论我们宿世是什么，在这个时代我们都要好好的持戒，好好的念南无阿弥陀佛，这样就能转化我们的命运。即便有这样那样的生活上的不如意，这也是我们的逆增上缘，让我们生出离心。在这个世间，好是梦，坏也是梦，不要去计较它，最终念佛求往生就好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儿了，非常感谢您的收看，还没有订阅的朋友记得一定要订阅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